好的，今天我们继续开箱变4大黑蜂，就小心翼翼地打开纸盒子吧。快速地剪切下零件，行云流水地拼装起来。严丝合缝地贴上贴纸。这个系列应该都是组装车模加上一个浮雕底盘。好了，这一期的大黑蜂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。